先吃饱了再说。回头啊，我找连长，帮你申请新的。我不，这可是我爹留给我的。感情还是陈家宝呢。士兵！ 走。肺被打穿了，去看看吧。这给一箱子留的。小龙，小龙。 去年11月份，陈师长为了掩护咱们红军主力强渡湘江，在广西水车一带阻击敌人，110人的连队
只有高大哥和罗大哥活了下来。我刚当兵的时候跟你一样，听到枪炮声就干杵着发愣。我二哥跟我说，脑袋就一个，就算死了，也总得图点什么。罗大哥这条命，是为了咱们自己兄弟。知了，不行，要是严密领走的话，就得爬北坡上山，至少多走出80里路去。老廖，不行能怎么办？回到河滩上，继续让人当靶子打。什么他娘的叫回到河滩上给人当靶子打？老子不是神仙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廖大柱同志，能不能别这么冲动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2连同志们的命都在你手上呢。想他娘的长命百岁，就别来当兵，别打仗，打仗就得死人。咱们接到的任务是当左路军的眼睛，不是把大部队往绝路上引。老子接的任务是按在既定时间赶到泸定桥，眼睛下来也得完成任务。老廖，连长，说，连长，咱们可以过来说。说清楚。从南坡走就可以穿过雁回林，绕过菩萨岗返回大路，少说能少走20里路。菩萨岗这里，可是菩萨岗只有一条路，白狗子不会轻易让咱们过去的。那就打，我们杀出一条血路。云贵船，云贵船到。报给营长，2连全处侦察菩萨岗。是。都听好了，伤员留下，等待收容队，能走的跟老子走。是。啥情况？一帮怂在山顶棱线布防，看这模样刚到，后边估摸还得有一个连。怎么打？铁锤砧板。咱是铁锤，谁有咱这本事？怎么上山？连长，说。菩萨岗西南坡有个悬崖，咱顺着悬崖往上爬，就能绕到敌人身后。爬上去得多长时间？要10几分钟。报告一营，半小时以内，2连保证把这帮怂从山顶上轰下去，让他们在山脚下做好准备。是。出发。这边，冲啊！红军从后面来了！住！都给我顶住！往身后！黑子别走神，把他们给我轰下去！王头，换人！拉了！
他们小子给我下来！是。救命，长官！赵长王，到！打扫战场，一颗子弹都别留下来。其他人收拾，继续赶路。是。哎，这德国货就是好使啊！啊，过瘾。你小子是真不怕死啊！老子下次再也不管你了。哎，搬到那边。我还用你管我了？啊，怕了？行了，收拾东西，走了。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挂彩了。连长，哎呀，别，干啥呀？干啥呀？没事儿。碰不点皮。